苏打绿休团至今已经一年多，团员也都各忙各的事。主唱清风则不时会在网上发文分享自己的近况。日前他晒出一张4年前的旧照，一张是他45公斤的时候，清风站在友人身旁，显得非常娇小，双颊明显凹陷，下颚线条非常明显，似乎有点过瘦。另一张则是55公斤的时候，胖了10公斤的清风，双颊变得丰润，气色看起来也很好，还隐约看出来有双下巴，让他也忍不住自嘲，没办法，我就是一个52公斤就有看似62公斤双下巴的人类，福气哦。其实为了维持理想体重，常年有跑步习惯的清风还为此刻意让自己不要跑太久，以免又回到过瘦状态。竟然有人的烦恼是怕过瘦，清风你可是让少女们羡慕死啦。非凡娱乐，珍妮报道。